这里还没有被侵蚀，但裂界滋生的怪物已经跑出来了。这世界里星河的影响，恐怕非同寻常。哎呀，星星啊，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！ 以自己的意志抵达结局吧。哎，你们看见了吗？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动。只是个寻常的雪堆，确定不是你的幻觉吗？绝对不是，咱手里可好了。走，咱们靠近点看看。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。洞天幻化，长梦一绝。以自己的意志抵达结局吧。喂，别躲了，你冻得都打颤了。你忍着不出声也没用啊。让一下，三月。对付掩耳盗铃的人，最好的办法就是把铃铛砸在他头上。哎呀！我说哥们儿，不至于吧？钻雪里没啥大过错，不用拿枪尖子捅我吧？但是，这怪不得各位英雄，是我出现的太突兀了，挨这一戳值得，应当，必须，要不怎么能认识各位好朋友呢？啊，啊，请问杰帕德长官来了吗？我跟他挺熟的。谁？哦，你们不是隐宗铁卫，早说呀！自家人打自家人。这不是多此一举吗？桑博科斯基，幸会。行，我记住了。说实话，没想到在这冰天雪地里能遇见同行。最近买卖不好干，不过你们放心，我桑博从不吃独食。外边这宝藏大得很，有财大家一起赚嘛。哎，要不一起搭个伙呗？我有可靠消息。银宗铁卫的主力都被调去前线了，这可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。这就有点过了，各位，不信任我没关系，但也不用装傻到这个地步嘛。得，规矩我懂，大家都是干这行的，有点戒心能理解。怪我桑博天性热情，太真诚。唉，相逢一场总归是缘分。各位有什么想了解的，尽管问我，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哎，不过长话短说，银宗铁卫随时可能出现。
要这么文绉绉嘛，不就是哪有活人呗？你往外走是肯定没戏了。整个世界上唯一还有人类定居的地方，就只有咱们的好贝洛伯格喽。存护之城，永逸之城，人类抵御寒潮的唯一壁垒。听上去唬人，却句句属实。人类只有在这个铁围墙里才能活命。我，还不是被你们吓到了？我本来在这儿东找找西翻翻，想搞点古代的遗物回去小转一遍，结果你们发出那么大动静，我以为银宗铁卫来了。算我拜托各位了，下次轻点，真的。铁卫碰见你们可不会躲雪里，你们呢就得蹲牢里了。你们是真不知道啊！银宗铁卫就是贝洛伯格的军队、执法者、警察，那帮家伙完全不懂变通，就喜欢和干咱们这行的人打交道。哎呀，诸位真的是新手啊，嫩成这样，我都有点看不下去了。这样吧，怎么说我也算是你们前辈，就免费给点指导好了。干这行的有很多规矩，得好好教教你们，怎么前行，怎么找货，怎么估价，怎么躲铁卫，那都是技术活儿。那倒不必了，你带我们进城吧，我们对路也不大熟。进城这就回去了？今天还没开张呢，妹妹，带个路是小意思，但……但我就是乐于助人，心地善良就是我桑博的代名词。跟我来，朋友，轻点声，可别被铁卫发现了。所以你为什么要躲着银宗铁卫呀？不过就是私藏了几件古代遗物而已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要怪就怪那帮执行公务的，脑子只有一根筋。哎，说来，各位到底是什么来历啊？哎，我可不是打听，就是关心关心朋友。哎，不说也不要紧。第7条法则就是不能留下脚印。我有条独门绝技，可以说踏雪无痕，专门用来摆脱追兵。这是……还记得我说的银宗铁卫吗？就是他们了。帮个忙，哥们儿，我不想被抓呀！发现嫌疑人和他的同伙，立即逮捕。又在河前，交给你们了，朋友！喂，黑这家伙！哎呀！尝尝本姑娘的厉害！洞天幻化，长梦一绝。会是谁呢？不是吧？星星啊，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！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。杰帕德朗道，银宗铁卫戍卫官，命令尔等放弃无谓的抵抗，切记承诺做事。莫名其妙被那个桑博坑了一下，感觉很火大。嫌犯，放弃抵抗，投降吧！这样子对吧？感觉更火大了。哎呀！
虚实，一念之间，洞天幻化，长梦一绝。你在哪？听我指令，如光驾雾。不许跑！偶尔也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速战速决吧！你在哪？一切都是星辰的选择，星星啊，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！我无意挑起争端。哎呀，该我出场了！后悔已经迟了。不请自来呢，算你们运气不好。要开始了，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。不许跑！争斗并无意义。真不懂生礼貌。死虚实，一念之间。洞天幻化，长梦一绝。以存护之名。蓝头发的主犯呢？抱歉，长官，跟丢了，我们找不到他的足迹。不要紧，他的同伙在我们手里，主犯不会离得太远，一定会有所行动。都未必等得到。我可不是狡辩，我们跟那个坏蛋真不是一伙的。你看他丢下我们时，哪有半点犹豫啊？好心把他从雪里救出来，没想到他是利用我们来对付你。你可千万别受挑拨。我是数位官，并非仲裁团。作为贝洛伯格的市民，你拥有辩护的权利，但那应该在铸成者的注视下进行，不是现在。带他们回去。可我们不是贝洛伯格的市民啊！照片。你好聪明，这个点子棒耶！你们还没见过自己的星球长什么样子吧？给你们看我拍的亚利洛6号。你说这个白球是这里，是我们住的地方？这也太……据说很久以前，常有天外异客来到这里，但寒潮发生以后，就再没有人穿过雪幕，来到贝鲁伯格。但这几个人，这已经不是我们能裁定的事了。如果他们所言属实，那就只有大守护者才能决定该怎么做。我们该做的，是将他们带到大守护者面前。外来者们，跟我来吧。贝洛伯格就在这片雪幕背后。欢迎来到存护之城，贝洛伯格。不那么冷了耶。因为你们身处贝洛伯格，人类最后的堡垒。最后的堡垒。 700年前，
来自天外的怪物点燃了星球，彼时的大地成了焦土，到处是燃烧的熔火和沸腾的乌烟。生死存亡之际，寒潮忽然降临，席卷的狂风毫无预兆，入侵的军团被暴雪掩埋，留存的唯有贝罗伯格。坚定的筑城者们建立了这座城市，在存护克里伯的护佑下，贝罗伯格虽受风雪侵凌，却永远温暖。他说话好奇怪哦。那不是他之前的语调，他应该是在引用某段典籍。哦，那他干嘛要跟我们说这些啊？因为你问了。